哥，这种时候跟爸斗什么嘴啊？爸也真是的，看您醉成这样，他一点都不心疼。心疼这两个字根本就不属于我，我看都这个掐了。你还羡慕我吧？哥，别说这种话，我心疼你。哎，你要去哪儿？ 你的了，哥，这什么意思啊？我这一辈子也得不到老爸的认可了，但是你可以啊！我把他给了你，你就有话语权，只有你才能救他们家。不行，我什么都不懂。不懂可以学嘛，总比我这不被信任好。你不要是吧？ 我送给别人。哎，不行！哎，哥，转奏声明，今天生效。 哥，你喝多了。我没喝多，我比哪天都清醒。月满，拿着。走吧走吧，我得睡觉了，我睡觉。走吧走吧啊，我得睡觉。哥，再见。